早上的钟声叮当叮，书包还没放好就冲进。啊，好友祈祷传不停，老师张眉头说你第几次了你？后排同学偷聊天，课本里搞搞，假装很认真。有人桌上画火箭，有人发呆看窗外蓝天。老师拿着粉笔一直讲，黑板写满好多数学题目。我们眼神偷偷在飘走，只想等下课钟声响起来了。我们是5年2班，每天闹哄哄像动物园，上课爱讲话还偷吃糖，老师气到快冒烟。我们是5年2班，一样午餐总嫌不好吃，一下课冲去福利社，饼干饮料全扫空一次。自爆有人在打瞌睡，口水差点流到课本堆，老师讲的超认真耶，只有风扇陪他转呀转不停。操场奔跑满头汗，下课10分钟永远不够玩。有人打球跌一团，笑到肚子痛还停不下来。钟声一响，全班大暴走，书包背着像逃难一样。今天功课到底有多少？先别管了，回家再说吧。我们是5年2班，每天闹哄哄像动物园，有人偷睡觉，有人发呆，老师天天喊安静点。我们是5年2班，福利社永远排一长串，终于等到放学时间，回家晚餐才是天堂。虽然常常被老师念，虽然考卷有时不及格，可是一起笑一起疯，就是最难忘的童年呢。我们是5年2班，教室装满欢笑和麻烦，多年以后想起今天，一定还会笑很甜。